昨天晚上一场百分大战在国内备受瞩目，抖音顶流网红接球手又受柯染和巨龙先生周凯恒对上26届五星控卫 Brandon McCauley Jr. 和极梦厂牌球员罗布。当然人们最关心的部分还是此前被炒作成中国最强高中生 vs 美国最强高中生的对决。最终柯染和 McCauley Jr. 较量的部分以后者以52-10完胜而告终，没有给任何面子。大家好，我是 Terry。 其实柯染肯定是有些东西的，青训体系出身的他一开场就连得十分，让 McCauley Jr. 决定拿出全力将单挑打成一场个人表演，他一口气轰下了52分，结束了这场战斗。赛后有一部分声音说柯染没有积极防守，可能态度有问题，但这部分我倒是可以理解。之前的视频也说过，柯染是伤愈复出后的第一场比赛，而 McCauley Jr. 今夏从 U17 世界杯到 EYBL 基本上高强度比赛没有断过，从心态和状态上就有很大的差别，更不用说 McCauley Jr. 从身体和技术上的全面碾压，柯染哪怕是更加专注一些，更加拼命一些，结果也不会有什么太大差别。其实这场比赛本身就是一场娱乐性质十足的比赛，两人的实力实在没有什么可比性，也就没有必要在赛后过于认真的复盘。而在外网上，这场比赛并没有任何讨论度，只不过在国内，中国最强高中生 vs 美国最强高中生确实有点过度宣传，让不少球迷都显得比较兴奋。过度宣传的部分包括柯染有他的篮球实力，这点毋庸置疑，球风也非常的好看，但他未必就是中国最强高中生。而 McCauley Jr. 也确实不是美国最强高中生，现在美国最强高中生公认的是下赛季上高四的25届全美第一 AJ DiBanza， 第二强的还是25届全美第二最强新二代 Campuzer， 而下赛季上高三的 McCauley Jr. 准确一点说是26届全美第一后卫，或是26届全美第一控卫，因为在同届中还有恶棍 Terrence Stokes 和他分享4家体育媒体的全美第一宝座。此外，25届身高69寸、206公分、臂展超过7尺的五星前锋 Nate Ament 在灌篮夏季经典邀请赛中勇夺 MVP。这位现代型前锋不仅可以外线命中远投三分，还可以持球突破，在篮下完成高质量终结。他上赛季的三分球命中率高达42%，被认为是同届中上限最高的球员之一。现在 Nate Ament 手上握有超过35家 D1 大学的 offer， 其中弗吉尼亚、肯塔基、弗吉尼亚州立和杜克这4所大学最有可能将其收之麾下。最后，新赛季将会身披贝勒大学战袍的24届全美第一得分后卫 VG Edgecombe 在利拉德精英训练营中大杀四方，勇夺 MVP。 这位身体素质劲爆，还没有上大学，此前已经代表巴哈马国家队出战奥运会资格赛，并成为队中得分王的球员，有机会在明年选秀大会冲击三甲。兄弟们，这本期视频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